余生请多关照。用心创造快乐，后边自己脑补。欢迎来到本期新歌的第一视角啊！我知道你们一定很想我啊，这两天天天在打喷嚏啊，一想二骂三感冒啊。虽然说每次都是两个的打，但是我知道你们还是爱我的。这周的话，本来是要给大家出啊，不对，应该说是上周啊。上周本来是要给大家出露娜、紫霞、仙子啊、至尊宝、侯三棍，以及大家想看的凤求凰啊。但是在奈何在深圳市待了一段时间啊。大家都知道我这个小电脑太傲娇了啊，满足不了我这样精壮的男人，所以说的话，我是换了一个人气啊，不对，换了一台机器啊，这个新电脑的话也是刚刚到位啊，也是方便后期给大家做一下直播啊，因为确实是很多小伙伴说啊，新哥你每周就3部视频，而且还动不动就拖更，有的时候能出1部2部那就谢天谢地了啊，这样就让我很尴尬，所以说我想打素材的时候要不要就开直播啊，因为以前也是开过直播，大家都知道，但是呢确实是因为电脑有一点点的小卡，然后呢再加上这个网速又达不到要求啊，可能很多小伙伴就说新哥你的这个直播间太卡了啊，没办法看，所以说这边新电脑的这个替换也是方便后期直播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的话，我是拿出这个娜可露露啊，新哥说好的露娜、紫霞、仙子呢，说好的侯三棍、至尊宝呢说好的凤求凰、李白呢可以看我现在段位掉的也是非常厉害也是给自己改个名字解读人老手残，记住，现在我叫人老手残，我已经不会喷水了，喷不出来了，老了这边的话也是因为在深圳待了有点时间大家都知道深圳的这个像我们这种是不是过气解说过气主播是不是一个月就拿着低保低保知道吗一个月就100块钱200块钱的这个生活费怎么可能住得起豪华酒店呢？是不是住个7天如家是不是天天在里面穿梭一下还能打兼职是不是所以说的话一直使用的是这个公共 WiFi 导致是这个信号不是很稳定所以说呢我这边从王者掉到了钻4这真的是心疼我自己还好的话回重庆之后的话2天时间也是打回来了，现在已经打到钻2了争取的话这周末给大家直播上王者虽然说我已经上过很多次王者的男人，但是呢王者该上还是得上所以说这边的话也是在上分途中给大家打一些比较适合上分的英雄吧这个娜可露露这个骑雕的女儿呢，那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角色这个版本的娜可露露是真的强，因为改动之后的话，它这个大招跟以前有点不一样就是说我在使用大招，我骑着雕的同时，我的一技能是可以释放的所以说这就可以导致娜可露露真的到后期是可以无限丢一技能，真的是骚的飞起。也可以看娜可露露改版之后，它的这个被动变成了物理伤害的加成，让它真正成为了这个版本坦克跟战士的核心。同时呢，后排也是一种切后排无所畏惧的一个英雄。看一下这个橘子也是真的尴尬，就差一点点4级这个拔刀斩抽到也没有办法没有那个大招的这个消耗，也是打不动这个小貂蝉我们这边闲聊也聊了很多，我们这边来聊聊娜可露露吧。这个版本其实真正的上分英雄蛮多的，因为我们可以感到很多英雄都在不停的在改动比如说新版的老夫子马上就要出了花木兰也要改了像什么这个版本的一些节奏大师这边这个孙杨翔真是太天真了。讲道理说这个钻石段位和王者段位基本上有射手的这个阵容基本上就输一半了。因为昨天就打了一把这边我们1楼非要选一个黄忠然后呢我们选了3个坦克一个刘邦一个项羽然后还有一个半肉的宫本我们都保护不了一个，应该说是真的是保护不了一个脆皮黄忠所以说这个版本的话是战士跟刺客这种突进型英雄的版本就导致一些短腿没有位移的英雄，我建议真正排位赛上大家还是不要使用像什么黄忠是不是我就不说不黑黄忠了，毕竟是一个新英雄不过说实话，这个版本的狄仁杰跟鲁班也是真的强，尤其是鲁班这个版本的小短腿真的是站路无所畏惧同时的话，新英雄的这个大乔也是上线了，也是想这2天趁着时间给大家做一期这个大乔的第一视角教学视频嘛因为买了之后也没有使用过毕竟这个排位赛是真正是基本上现在是
非班不选的一个角色，基本上我是看不到这个大乔啊，所以说导致我对他的这个定位也是比较模糊啊。有时间在赏金联赛的话，给大家出大乔的第一视角啊，像什么诸葛亮呀。李白、凤求凰啊、露娜这些英雄排位上真的是很难拿到啊，所以说的话，要真正打素材的话，我还是可能会用赏金联赛的模式。但是呢，这种高端局的话，我们也是不能放弃的，像什么钻石啊、王者单位，我们要了解一下最新的一个上分的一些技巧，或者说是上分的一些适用型的英雄。我们看一下娜可露露这个英雄呢，相对来说就是非常好上分的。我们这边简单聊一下娜可露露吧，也是聊了半天没有用的东西啊。娜可露露在这个版本强在哪里？强在她的大招的这个突进啊！我们可以看她的大招是有一个位移效果的，同时的话，她的这个二技能也是有个位移效果，有2段位移的一个女人，那真的是挠谁谁死啊！同时的话，她配合着1技能的标记，真的是打这个坦克也好，打这个战士也好，真是百分比掉血。同时的话，后期一套 CD 流的装备，你是真正可以做到无限丢1技能。我记得我上一次给大家出那个露露还是在上个赛季啊，去年的7、8月份的时候，那时候说是要给大家讲解一些就是一波团战3个标记的这个小套路的，但是呢，这个版本我觉得已经没有这个必要了，因为真正的比较会玩的那个露露的话，它是可以一个团战无限标记的，可以无限使用你的1技能去打这个效果，因为现在1技能在标记触发之后的话，它是会减少3秒钟的 CD， 同时出一套减 CD 的一套套装，比如说暗影战斧加上我们的冰脉这样的装备的话，可以大幅度减少自己的一个技能 CD 啊，这也是这个版本的半肉必选的2个装备。这个版本已经慢慢变成了暗影战斧的版本。很多小伙伴说我的那个露露为什么打不出伤害呢？其实我建议这个版本的那个露露还是要以暗影战斧为核心装备，然后冰脉护手呢为辅助装备啊。其实这两个核心装备出来之后的话那个露露已经是无所畏惧了，毫无压力了，是可以硬刚各种脆皮后排的。还有呢，就是我们打那个露露一定要记住啊，像刺客类英雄啊，不是让你的技能丢在肉身上的，而是要把你的技能丢在后排的脆皮上面的。比如说敌方的这个貂蝉上面，哇，这个刘禅是真的骚啊！我们可以看他这个，哇，这波可能有点尴尬。我看一下，他这边带的是闪电，一个1技能标记啊，这边又是被他晕住了，无限被晕啊，同时也是吸收了这个炮车的伤害，这就尴尬了这还是单挑，还是有一点点的疲软，是打不过刘禅的。主要是这波有一点点的刚啊，我们可以看刘禅这个版本也是非常的强啊。这边的刘金说：“露露你怎么不来呢？你家都不要了。”其实这个版本我们都说这个版本的这个排位赛为什么这么难打呢？为什么上个赛季现在这个段都已经40、50星了，为什么现在很多王者都徘徊在10几星左右啊？因为这个版本不知道为什么这个队友呢很有意思逆风局不可怕，可怕的是那些把逆风局当顺风局打的队友就明明在劣势的情况下，经济没有跟上的情况下，还是要不停的去跟团不管自己家的防御塔，不管自己家的高地这种是最尴尬的所以说有的时候作为一个刺客你也是很无奈其实讲道理说真正的线上发育是最好的英雄应该是宫本。宫本这个英雄前期它相对来说并没有那么高的一个怎么说呢就是gank能力，或者说是的一个输出能力，在真正的有黑斧跟冰脉的这个配合之下的话，你这个后排的收割能力是真的强。虽然说很多小伙伴都有一个误区，说这个版本的宫本越削越没用越削越废物其实这个版本上场率最高王者段位也好，钻石段位也好，上场率最高的还是老宫本。同时的话这个胜率最高的话还是老宫本。老宫本开大之后，真的是愿意跟他硬刚的英雄还真没几个所以说的话，这个版本也不得不说是战士黑斧的天下。暗影战斧的话，在这个版本的出场率是最高的一个装备。我们看一下这个版本的话，有的时候你会发现橘右京我方有橘右京，有杨戬有宫本武藏，有赵云，你会发现他们的装备基本上出法都是一样的全部都是暗影战斧加冰脉，这个是最尴尬的。还有呢，就是说为什么这个版本的射手类英雄的上场率那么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版本的话，说句实在话，基本上射手的出装套路就是那么几件嘛。暴击流的话就是暴击流就无尽对吧？然后呢，还有就是吸血刀出一个穿透弓基本上射手类它能使用的这个装备就相对来说非常的少，试用它的装备非常的少，是导致的话它的这个怎么说呢？它的这个变化不是很大。就是说套路永远都是老套路，不管你怎么出装，射手可以供他选择的装备就是那么多。为什么说这个版本是战士的版本？因为战士它可以转型。
为什么说？因为顺风的话，我们可以相对来说偏一些输出流的装备啊；逆风的话，我们就可以偏一些半肉类的装备，甚至是肉类的装备啊。这也是为什么这个版本的战士非常的吃香。坦克的话，相对来说这个版本真的用的比较少了。真正能上场的坦克估计也就只有那么几个了。白起这个版本很强势啊，我这边竟然被喷了，这就尴尬了。好了，不要在意这个细节。作为一个王者星，哪怕被喷了，要有一个好的心态。这局其实就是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明明在打军事局或者说是逆风局的情况下，我们的队友呢都不顾及一下自己的防御塔。可以看我们这边的话，已经是下路已经是被这个刘禅推到了高地，而我们这边的话，基本上是对方所有的塔都是没有拆掉的。这就是所谓的逆风局。有时候逆风局不要光看人头，我们要看的是经济，还有就是我们这个防御塔的这个多少啊。这个兵线就是最尴尬的，打字有点慢，不要在意这个细节。这个兵线从来都不管的，这是最尴尬的。人生最大的尴尬是什么？最大的尴尬就是逆风局当顺风局打的，明明可以赢的局，非要让输啊，这就是人生啊。好了，我们这边继续聊一下那个露露。那个露露的话，其实真正的连招啊，这个版本的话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啊。就是说，在使用大招的情况下的话在你这个起大雕的情况下，你要你的一技能标记到敌方的脆皮后排，然后再用你的二技能配合你的平 A， 再打出一个一技能的伤害。因为后期的话，你的一套 CT 流的装备成型之后的话，基本上3秒一个。基本上是2到3秒一个一技能，基本上打团的话是可以无限使用一技能的，这也是那个露露强的地方。所以说大家很多时候打那个露露进入一个误区，就是说我是不是要出输出装？其实那个露露真正打是靠它的被动去打这个伤害，是靠这个百分比的伤害去打。所以说的话，出半肉是最好的。装备方面呢，简单给大家推荐一下，第一件装备肯定是打野斧子嘛，不过紫色的打野斧子我建议前期还是升一个小的，然后呢到了中后期的话再把这个补全，因为这个烧甲的效果，这个焚烧的效果相对来说并没有太大的效果所以说的话，第一件装备我会出一个小的这个打野斧子这样的话一方面呢不会吃我的经济，一方面呢我也能叠加出我这个成长属性的这个效果。第一件装备我肯定会出暗影战斧黑斧，这是黑斧荣耀嘛，对不对？这个版本基本上人人黑手，人人一把黑斧这个是性价比最高的装备。现在因为黑斧的性价比肯定是要比穿透弓高的，但是呢，如果说敌方后期太肉的话，穿透弓的性价比相对来说可能会比黑斧高，因为穿透弓的话是40%的穿透，这个的话相对来说到了后期性价比是非常高的。打出来的话，像达摩这样的英雄，二技能还有减物抗加上这个穿透弓的话，是真正能打到下都是真实伤害。黑斧出完之后的第3件装备我可能会出一个鞋子，鞋子还是老规矩对面的貂蝉比较强，那我出韧性鞋子对面的这个刘禅比较强，那我当然是要出一个布甲鞋子这个刘禅是真的骚单杀王者星虽然说我已经人老手残了，为什么起个这个名字呢？也是改个名字解读但是在这个深圳用的是公共 WiFi， 直接从王者掉到钻4，公共 WiFi 你懂吗？公交车这也是因为公交车，所以说导致廉价的公交车总是那么的尴尬一开团就460要么就是各种盾卡，所以说导致的话回重庆之后的话也是这2天不停的在上分争取的话周末的话能打回王者再给大家出一些更好的教学视频因为现在这个钻石段位的教学视频并没有什么说服力因为现在钻石段位的人相对来说是最多的，也是最鱼目混杂的。因为我们为什么说这个版本的排位赛难打呢？因为你经常会发生这种情况，就是队友各种2-10级、1-10级，你根本是打都打不动，带都带不动，前期就打崩10分钟一局这是最尴尬的。所以说的话，钻石段位的这个排位赛确实是没有太大的说服力所以说的话，我们这边还是尽量的回到王者之后，给大家带来一些王者排位的教学视频。因为其实说实话真正看视频的很多小伙伴基本上都是在黄金、白金、钻石这个段位因为如果你看视频的话，你不可能在青铜白银待了这最基本的一些游戏的常识跟意识如果有的话就不可能说是一直待在金铜跟白银这样的分段好了，我们就继续聊我们回到那个露露身上。那个露露的这个鞋子出完的话，冰脉之后的话，我建议可以出一个反甲，毕竟这个版本是战士的版本有一个反甲的话，一方面可以增加自己的攻击力，一方面也是可以有一个很好的增加自己抗性的一个效果。真正反甲出完之后的再来一个振兴或者说是一个套子
基本上你的那个露露已经无敌了，打不死了，伤害也很高。最后一件装备你可以堆一个复活甲，或者是看你的心情啊出装备。最后一件装备我建议的话还是要以阵容为主，如果说逆风局的话可以出一个复活甲，顺风局的话可以补一点点的伤害。基本上那个露露到了中期的话已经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阶段了，基本上可以无所畏惧了。然后这边的话我们继续聊一下出装完的话铭文啊，其实那个露这个英雄的话我们都知道日系 SNK 的英雄都不是很吃铭文啊，尤其像不知火我，那个露露还有就是绝有金啊，个人感觉的话，给一套半肉的铭文是最好的啊。红色带一个异变，增加自己的一个攻击和一个穿透；绿色的话还是鹰眼穿透为主啊。蓝色的话可以带下均衡之类的，增加自己的一些生命值，或者说是一些暴击啊。其实那个露这个英雄出暴击也是可以的。其实那个露露这样的英雄，他的这个打法就很多变啊。我个人比较喜欢打一个主流的半肉流啊。大家都知道，新哥是一个打战士起家的啊，能把李白都打成坦克、打成肉的男人，我就问你慌不慌啊？所以说的话，新哥眼里只有半肉啊。其次的话，也可以出一个暴击流。暴击流的话，那可能就是追求的是一套秒人。不过说这个版本的那个露露装备起来的话，切后排到一套也是可以轻松秒人的，所以说没有太大的这个需求。我建议还是以半肉为主，这样的话你的生存能力会更强。同时的话，加上冰脉的这个减速，能很好的硬克制到敌方的这个关羽基本上这场比赛到这就差不多结束了。然后呢，今天晚上也就是星期五晚上7点。星期六晚上7点，星期天晚上7点，我都会在企鹅电竞开直播，到时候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的新浪微博，还有就是我的个人 QQ。然后呢，我的 QQ 的话现在也是恢复了，可以加好友了。我把我的 QQ 号给大家念一下有想加我好友的小伙伴还可以加一下我的好友我的 QQ 是4753836655记住4753836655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给我 QQ， 也可以给我发微博私信微博的话就是新浪微博的新歌出品，到时候我会把直播的这个传送门发在我的 QQ 空间，还有呢就是我的这个微博上面那个露露基本上这个版本上分是真的无敌尤其是这个版本真正能带节奏的英雄还是打野那么打野的英雄大概有哪几个比较好呢？韩信就不说了，因为李白这个版本确实是用不了钻石段位基本上是看不到，因为就像我说的，很多英雄都被削弱了这个李白没有被削，反而成了最强的赵云也是个非常好的带节奏的英雄所以说改版之后，这个赵云手更短了对不对？脚更短了，但是呢，这并不能影响这个天美亲儿子的地位还有呢，绝有金也是可以打野的，宫本也是可以打野的。其实带节奏的英雄还是蛮多的。不过呢，我建议如果喜欢那个路的小伙伴呢，可以使用这个骑雕的女人，只是弯弓射大雕。好了，用心创造快乐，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哦。吉吉思密达。那很多小伙伴基本上都是在黄金、白金、钻石这个段位因为如果你看视频的话，你不可能在青铜白银待了这最基本的一些游戏的常识跟意识如果有的话就不可能说是一直待在金铜跟白银这样的分段好了，我们就继续聊我们回到那个露露身上。那个露露的这个鞋子出完的话，冰脉之后的话，我建议可以出一个反甲，毕竟这个版本是战士的版本有一个反甲的话，一方面可以增加自己的攻击力，一方面也是可以有一个很好的增加自己抗性的一个效果。真正反甲出完之后的再来一个振兴或者说是一个套子基本上你的那个露露已经无敌了，打不死了，伤害也很高。最后一件装备你可以堆一个复活甲，或者说是看你的心情出装备。最后一件装备我建议的话还是要以阵容为主，如果说逆风局的话可以出一个复活甲，顺风局的话可以补一点点的伤害。基本上那个露露到了中期的话已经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阶段了，基本上可以无所畏惧了。然后这边的话我们继续聊一下出装完的话铭文其实那个露这个英雄的话我们都知道日系 SNK 的英雄都不是很吃铭文尤其像不知火我，那个露露还有就是绝有金个人感觉的话，给一套半肉的铭文是最好的红色带一个异变，增加自己的一个攻击和一个穿透；绿色的话还是鹰眼穿透为主蓝色的话可以带下均衡之类的，增加自己的一些生命值，或者说是一些暴击其实那个露这个英雄出暴击也是可以的。其
其实那个露露这样的英雄，他的这个打法就很多变啊。我个人比较喜欢打一个主流的半肉流啊。大家都知道，新哥是一个打战士起家的啊，能把李白都打成坦克、打成肉的男人，我就问你慌不慌啊？所以说的话，新哥眼里只有半肉啊。其次的话，也可以出一个暴击流。暴击流的话，那可能就是追求的是一套秒人。不过说这个版本的那个露露装备起来的话，切后排到一套也是可以轻松秒人的，所以说没有太大的这个需求。我建议还是以半肉为主，这样的话你的生存能力会更强，同时的话加上冰脉的这个减速，能很好的硬克制到敌方的这个关羽基本上这场比赛到这就差不多结束了。然后呢，今天晚上也就是星期五晚上7点。星期六晚上7点，星期天晚上7点，我都会在企鹅电竞开直播，到时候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的新浪微博，还有就是我的个人 QQ。然后呢，我的 QQ 的话现在也是恢复了，可以加好友了。我把我的 QQ 号给大家念一下有想加我好友的小伙伴可以加一下我的好友我的 QQ 是4753836655记住4753836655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给我 QQ， 也可以给我发微博私信微博的话就是新浪微博的新歌出品，到时候我会把直播的这个传送门发在我的 QQ 空间，还有呢就是我的这个微博上面那个露露基本上这个版本上分是真的无敌尤其是这个版本真正能带节奏的英雄是闪电，一个一技能标记这边又是被他晕住了，无限被晕同时也是吸收了这个炮车的伤害，这就尴尬了这还是单挑还是有一点点的疲软，是打不过刘禅的，主要是这波有一点点的刚我们可以看刘禅这个版本也是非常的强这边呢刘金说露露你怎么不来呢？你家都不要了。其实这个版本我们都说这个版本的这个排位赛为什么这么难打呢？为什么上个赛季现在这个段都已经40-50星了，为什么现在很多王者都徘徊在10几星左右因为这个版本不知道为什么这个队友呢很有意思逆风局不可怕，可怕的是那些把逆风局当顺风局打的队友就明明在劣势的情况下，经济没有跟上的情况下，还是要不停的去跟团不管自己家的防御塔，不管自己家的高地这种是最尴尬的所以说有的时候作为一个刺客你也是很无奈其实讲道理说真正的线上发育是最好的英雄应该是宫本这个英雄前期他相对来说并没有那么高的一个怎么说呢就是gank能力，或者说是的一个输出能力，在真正的有黑斧跟冰脉的这个配合之下的话，你这个后排的收割能力是真的强。虽然说很多小伙伴都有一个误区，说这个版本的宫本越削越没用越削越废物其实这个版本上场率最高王者段位也好，钻石段位也好，上场率最高的还是老宫本。同时的话这个胜率最高的话还是老宫本。老宫本开大之后，真的是愿意跟他硬刚的英雄还真没几个所以说的话，这个版本也不得不说是战士黑斧的天下。暗影战斧的话，在这个版本的出场率是最高的一个装备。我们看一下这个版本的话，有的时候你会发现橘右京我方有橘右京，有杨戬有宫本武藏，有赵云，你会发现他们的装备基本上出法都是一样的全部都是暗影战斧加冰脉，这个是最尴尬的。还有呢，就是说为什么这个版本的射手类英雄的上场率那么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版本的话，说句实在话，基本上射手的出装套路就是那么几件嘛。暴击流的话就是暴击流就无尽对吧？然后呢，还有就是气血刀出一个穿透弓基本上射手类它能使用的这个装备就相当于是非常的少，试用它的装备非常的少，是导致的话它的这个怎么说呢？它的这个变化不是很大。就是说套路永远都是老套路，不管你怎么出装，射手可以供他选择的装备就是那么多。为什么说这个版本是战士的版本？因为战士它可以转型。为什么说？因为顺风的话我们可以相对来说偏一些输出流的装备逆风的话我们就可以偏一点偏一些半肉类的装备，甚至是肉类的装备这也是为什么这个版本的战士非常的吃香。坦克的话相对来说这个版本真的用的比较少了，真正能上场的坦克估计也就只有那么几个了。白起这个版本很强势我这边竟然被喷了，这就尴尬了。好了，不要在意这个细节作为一个王者星，哪怕他的这个变化不是很大，就是说套路永远都是老套路，不管你怎么出装，射手可以供他选择的装备就是那么多。为什么说这个版本是战士的版本？因为战士它可以转型。为什么说？因为顺风的话我们可以相对来说偏一些输出流的装备逆风的话我们就可以偏一点偏一些半肉类的装备，甚至是肉类的装备这也是为什么这个版本的战士非常的吃香。坦克的话相对来说这个版本真的用的比较少了，
真正能上场的坦克估计也就只有那么几个了。白起这个版本很强势啊，我这边竟然被喷了，这就尴尬了。好了，不要在意这个细节。作为一个王者星，哪怕被喷了，要有一个好的心态。这局其实就是出现这种情况，就是明明在打军事局或者说是逆风局的情况下，我们的队友呢都不顾及一下自己的防御塔。可以看我们这边的话，已经是下路已经是被这个刘禅推到了高地，而我们这边的话，基本上是对方所有的塔都是没有拆掉的，这就是所谓的逆风局。有时候逆风局不要光看人头，我们要看的是经济，还有就是我们这个防御塔的这个多少啊，这个兵线就是最尴尬的，打字有点慢，不要在意这个细节。这个兵线从来都不管呢，这是最尴尬的。人生最大的尴尬是什么？最大的尴尬就是逆风局当顺风局打的，明明可以赢的局，非要让输啊，这就是人生啊。好了，我们这边继续聊一下那个露露。那个露露的话，其实真正的连招啊，这个版本的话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啊。就是说，在使用大招的情况下的话在你这个起大雕的情况下，你要你的一技能标记到敌方的脆皮后排，然后再用你的二技能配合你的平 A， 再打出一个一技能的伤害。因为后期的话，你的一套 CT 流的装备成型之后的话，基本上3秒一个。基本上是2到3秒一个一技能，基本上打团的话是可以无限使用一技能的，这也是那个露露强的地方。所以说大家很多时候打那个露露进入一个误区，就是说我是不是要出输出装？其实那个露露真正打是靠他的被动去打这个伤害，是靠这个百分比的伤害去打。所以说的话，出半肉是最好的。装备方面呢，简单给大家推荐一下，第一件装备肯定是打野斧子嘛，不过紫色的打野斧子我建议前期还是升一个小的，然后呢到了中后期的话再把这个补全，因为这个烧甲的效果，这个焚烧的效果相对来说并没有太大的效果所以说的话，第一件装备我会出一个小的这个打野斧子这样的话一方面呢不会吃我的经济，一方面呢我也能叠加出我这个成长属性的这个效果。第一件装备我肯定会出暗影战斧黑斧，这是黑斧荣耀嘛，对不对？这个版本基本上人人黑手，人人一把黑斧这个是性价比最高的装备。现在因为黑斧的性价比肯定是要比穿透弓高的，但是呢，如果说敌方后期太弱的话，穿透弓的性价比相对来说可能会比黑斧高，因为穿透弓呢是40%的穿透，这个的话相对来说到了后期性价比是非常高的。打出来的话，像达摩这样的英雄，二技能还有减物抗加上这个穿透弓呢是真正能打到上下都是真实伤害黑斧自己抗性的一个效果。真正反甲出完之后的再来一个振兴或者说是一个套子基本上你的那个露露已经无敌了，打不死的，伤害也很高。最后一件装备你可以堆一个复活甲，或者说是看你的心情出装备。最后一件装备我建议的话还是要以阵容为主，如果说逆风局的话可以出一个复活甲，顺风局的话可以补一点点的伤害。基本上那个露露到了中期的话已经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阶段了，基本上可以无所畏惧了。然后这边的话我们继续聊一下出装完的话铭文其实那个露这个英雄的话我们都知道日系 SNK 的英雄都不是很吃铭文尤其像不知火我那个露露还有就是绝有金个人感觉的话给一套半肉的铭文是最好的红色带一个异变，增加自己的一个攻击和一个穿透，绿色的话还是鹰眼穿透为主蓝色的话可以带下均衡之类的增加自己的一些生命值，或者说是一些暴击其实那个露这个英雄出暴击也是可以的。其实那个露露这样的英雄，他的这个打法就很多变我个人比较喜欢打一个主流的半肉流大家都知道新哥是一个打战士起家的能把李白都打成坦克打成肉的男人，我就问你慌不慌所以说的话，新哥眼里只有半肉其次的话也可以出一个暴击流，暴击流的话那可能就是追求的是一套秒人。不过说这个版本的那个露露装备起来的话，切后排到一套也是可以轻松秒人的，所以说没有太大的这个需求，我建议还是以半肉为主，这样的话你的生存能力会更强。同时的话，加上冰脉的这个减速，能很好的硬克制到敌方的这个关羽基本上这场比赛到这就差不多结束了。然后呢，今天晚上也就是星期五晚上7点。星期六晚上7点，星期天晚上7点，我都会在企鹅电竞开直播，到时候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我的新浪微博，还有就是我的个人 QQ。然后呢，我的 QQ 的话现在也是恢复了，可以加好友了。我把我的 QQ 号给大家念一下有想加我好友的小伙伴可以加一下我的好友我的 QQ 是4753836655记住4753836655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给我 QQ， 也可以给我发微博私信微博的话就是新浪微博的新歌出品，到时候我会把直播的这个传送门发在我的 QQ 空间，还有呢就是我的这个微博上面
啊，那个露露基本上这个版本上分是真的无敌啊，尤其是这个版本啊，真正能带节奏的英雄还是打野啊。那么打野的英雄啊，大概有哪几个比较好呢？韩信就不说了，因为李白这个版本确实是用不了钻石段位基本上是看不到，因为就像我说的，很多英雄都被削弱了这个李白没有被削，反而成了最强的赵云也是个非常好的带节奏的英雄虽说改版之后这个赵云手更短了对不对？脚更短了，但是呢，这并不能影响这个天美亲儿子的地位还有呢，绝有金也是可以打野的，宫本也是可以打野的。其实带节奏的英雄还是蛮多的。不过呢，我建议，如果喜欢那个路的小伙伴呢，